夫君，那2个人明明对咱们家有所图谋，为什么要放了他们？夫人，刚才公主对我使了眼色，示意我放人。我怎么没看出来你跟公主那么有默契呀？侯夫人，这5氏兄弟敢往你家侯府擅闯，必定是受了他人指使。而当今社会，唯有能指使他们的，只有武皇后，再无其他人。那皇后为什么要对付我们家呀？是啊，我跟武皇后井水不犯河水，她为什么要盯上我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从废除王皇后再到长孙无忌，但凡被武皇后盯上的人，都凶多吉少。为今之计，唯有小心行事。我在从旁打探，了解内情。那也只有这么办了。哎呀，天色也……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公主慢走。公主慢走，公主有空常来玩啊！哎呀！我一猜你就在这儿呢。小侯爷，大来啊，自从你上次告诉我有人觊觎墨刀图纸，想要对我府上不利，我就早早做了准备，但没想到没抓到正主，却抓到了武家兄弟。小侯爷是达来考虑不周。哎，不怪你，所谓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嘛。这次武家兄弟暴露了，也正好让我们对武后有了提防，你反倒立了大功哦。啊，你说吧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小侯爷，达来实在没脸再要赏赐。你干嘛呀？苦瓜脸似的。我是说要赏你，又不是罚你。达来宁可小侯爷罚我。其实小侯爷，达来一直都有件事瞒着你。哦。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陪我出去走走，屋里憋得慌。小侯爷，我打算明天天亮之后就离开侯府。其实达来我的抬头看看天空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点点繁星，美不胜收。是啊，美不胜收。可是曾经有很长一段时间，我看不见这天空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乌云是 PM2.5。PM2.5可以遮蔽着星空，但却遮蔽不了人们对星空的向往。小侯爷，你的意思是说，只要人们心中有希望，就可以重建星空？也没那么复杂，简单的说就是去他妈的 PM2.5！啊，终于说出来了，好爽！大来，你还想告诉我你的秘密吗？不想说可以不说。其实我不叫达来，我的真实的名字是……不用说了，说了有反应，我已经知道了。我也不是来自高丽，我来自……听名字就知道来自哪儿了，也不用说了。小侯爷，其实要盗取墨刀图纸的组织叫做天昭寺，主要是由扶桑国人组成，当然也会有高丽人和吐蕃人。这个组织经常会派遣密探进行情报收集，以获取利益。主要的负责人叫做联络使，所以其实我的身份就是不重要。不重要。你以前叫什么不重要，你从哪儿来不重要，你以前想要干什么也不重要，因为那些都是 PM2.5。还记得刚才我跟你说的话吗？ PM2.5 遮不住人们对星空的向往。是去他妈的 PM2.5！听话要听重点。是。那对小侯爷来说，什么才是重要的？对我来说，或者对侯府来说，你现在是谁，将来是谁，才最重要。我冒充达来的身份混进侯府，
但是以达赖的身份在侯府生活的越久，我越不知道我是谁。一定要搞清楚自己是谁。我到底是谁？好好想想，想清楚了，你就知道自己该去该留。哎呀！二娘子，你刚才都看到了。夜里我看不见，哦，所以耳朵和鼻子特别灵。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？你就是达赖，不用问了。我想问，你看得见星空吗？夜里我看不见，哦，但是心能看见。心能看见。我什么都看不到。其实小侯爷已经教过你方法了。教过我方法？什么方法？小侯爷刚才说 PM2.5 可以遮住星空，但那只是眼前的星空，而心中的星空是遮不住的。佛曰：无穷般若心自在，雨墨动静体自然。你的过去就是蒙在你眼前的 PM2.5。想要看到星空，就必须用心去看，而用心去看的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去他妈的 PM2.5。这不是一句脏话吗？世间本没有脏话，心脏的人多了，也便有了脏话。去他妈的 PM2.5。我认为它不是一句脏话，而是寄语。寄语？去他妈的 PM2.5！我看到了，真的好美。去他妈的 PM2.5！我又看到了，谢谢。等等，我可以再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应该留下。你又跟我说了这么多的话，是因为不想看到我离开？小侯爷不想你离开。那你呢？侯府上下其实都不想你离开。我问的是你。你想多了。因爱故生忧，因爱故生怖。若离于爱者，无忧亦无怖。这陈奶奶，哎，等等，什么味道？味道啊，你闻，很浓重的的确有味儿。哎呀，大看，此乃我国神迹，神仙难敌，想抓我，早了100年了。三有难了，这味道太浓重了，辣眼呐！到谁了？我也不知道。黑子，少监大人果然聪慧。是啊，是啊。这回该红的了。少监大人果然聪慧。少监大人聪慧过人，不一般。谢谢两位抬爱啊。不过，在下倒是有个问题想问一问。少监大人何必客气，直接问就是了。
据说咱们这农学馆和织造馆是刚刚成立的，目的是为了发展耕织和生产。可是为何咱们这儿如此冷清啊？这是少监大人世界啊，下官几个早有所闻。那棉花田和棉衣棉裤都让大唐授予分钱，可是论着官场的道道，少监大人还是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啊。愿闻其详。工部设立织造监和农学监，是为了鼓励耕织。可是这两个部门呢，只不过是向朝廷多要银两而已。大人想想，朝廷的官员都是科举出身，哪里有是真正从泥里刨土出来的？所以啊，这农织的人才，其实啊，都来自民间。那朝廷为什么不广纳贤才呢？大进贤才，那庸才怎么办呢？庸才就哪儿来回哪儿去呀？少监大人，贤才是百姓的福，其实庸才才是朝廷的宝。各位大人，哟，哎呦，这什么风把张大人给吹来了？这专程前来贺喜大人升官大吉。哎呀，客气，都是托张大人的福啊！各位大人有礼。小意思。这不好吧？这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不用客气。张大人，这边请。大人，您这一上任，老弱添新，好事儿啊！不好当，怎么没看出来哪儿不好啊？一筹莫展啊！日日如此，愁上加愁。大人，此言差矣啊！您这个差事，那是相当的好当啊！哟，这话怎么解释的？您想啊，文官日日咬文嚼字，冥思苦想，脑袋瓜都啄亮了，毛都不剩了，好当吗？难。武官身经百战，遍体鳞伤，骨头碎千根呐，好当吗？苦啊！所以呀，农官管种田，收粮食，何来不幸福啊？哎呦，不是，这是让张大人这么一说，还真是幸福啊！张运有一主意啊，请讲。农学，农民本无学，都是赤脚种田的粗人，能吃什么好东西啊？闹饥荒与咱们农学有什么关系啊？填饱肚子不就行了吗？啊，您看呢？张大人高，实在是高。哎呦，我忘了个事情啊，跟您同来的还有一位高官。还有一高官，谁呀？刘仁轨。刘仁轨，这没听说过。此人怎样？大将军呐，退任以后调到此处任职。这老家伙不好对付。我倒要看看这老家伙有多不好对付。说了，身在其位不谋其政，庸才！你俩给我站起来！这都日上竿头了，你们还站没站相，坐没坐相，像个朝廷命官吗？参见刘大人。这要是在军营，早就砍头了。他俩倒还行。真他妈难挑。你就是农学监、织造监的新任少监王修，对吧？卑职王修参见刘大人。刚才不是参见过了吗？别虚头巴脑的再次参见。我听说过你，你小子是个人才啊！谢刘大人谬赞。谁赞你？我是在损你。啊？
你的确为大唐做过不少好事，但也没少从大唐少得实惠。棉衣棉裤助我大唐军民御寒，你却从中中饱私囊。地震救灾那事儿就不提了，你筹齐了赈灾粮款助我灾民，你却借机上奏朝廷，又得了不少好处。王兄，说你是个人才不假，但说你是栋梁，就抬举了你。刘大人，这下官也是忠君之士。我不管你过去怎么样，在我这儿就得按我的规矩办。是。那农学监、制造监，你有何建议啊？听刘大人吩咐。什么都由我来吩咐，要你这少监何用？3日之内书列呈上，去吧。是。大人请坐。夫君回来的比往常要晚了一些啊。碰到顶头上司了。凭夫君的3寸不烂之舌，这顶头上司一定喜欢死夫君了。我也以为是啊，可没想到臭骂了我一顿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哎呀，这个刘仁轨啊，冥顽不灵，刚正不阿，固执己见，正义凛然，脾气暴躁，气度非凡。夫君，我被你弄糊涂了。你这是在夸刘大人啊，还是在损刘大人啊？不夸不损，客观评价吧。唉，这下夫君在制造监可有的受了。不如咱们找个由头请辞吧。这么绿豆大的小官，咱还不稀罕呢。不行，请辞了，兰陵公主脸上挂不住啊。这织造监和农学监都是她力荐才得以设立。哎呀，不做出点成绩，说不过去啊。那夫君有何打算？老顽固给我3天时间，让我做份书略，先糊弄过去再说吧。刘大人，张大人，王少监，3天已到，你那织造书略可否完成？已经完成。哼，要是还是为你谋取私利的建议，老夫不看也罢。哎，刘大人，为不为自己谋取私利，还得请大人定夺。哼，我看看吧。选拔，正是。哼，荒谬，太荒谬了。不荒谬啊，一点都不荒谬。我问你，你打算绕过户部，由织造监直接选拔，还不够荒谬吗？刘大人，由织造监直接选拔前提有2：一，不入官级；2，不走科举。这在大唐律法上都是可行的。律法可行，但实际上不可行。不经科举怎知人才？不入官级怎么吸引人才？荒谬，太荒谬了！张云，你说呢？大人说的是，大人说的是。我看荒谬的不是我，是你们这些选人的制度。你胡说八道！刘大人，想当年魏征直谏太皇，太皇从简如流，引来一段君臣之间的佳话。现如今下官有话却不能说，我看这是有违治国之道啊。好，我让你说，你要是胡说八道，可别怪我刘仁轨不念同僚之情。科举就是考试，考试就得出题，出题就要有范围。那敢问刘大人，科举的题目从哪儿来啊？明科诗词、经义时论，不一而足。在下认为，诗词、经义、时论方面的人才，
将来无论是做官还是写文章，那都是有相当的造诣。但是让这帮人去造衣织布，我看也未必能有什么很大的成就吧。朝廷还有制科，专为选拔特殊人才。可是制科往往几年才开设一次，而且据我所知，涉及织造方面的制科从来就没有开设过。因此，在下认为，这方面的人才还是应该由我们单独选拔。况且，刘大人，这又不入官籍，刘大人您大可放心啊。如果此人只是一心为官，就算他有天大的能耐，那也未必会造福百姓。听起来倒有几分道理啊。大人，少监大人说的还真有些道理啊。可是我总觉得，你王修要是在选拔当中不加上点私利，就说不过去。那既然大人这么说，那我觉得就没什么可聊了，那就当我什么都没说就行了。好吧，有没有私利，我会盯着你。这是件利国利民的好事儿，明天我就上奏皇上，你们去给我好好准备。诺。诺。大人刚才真是力挽狂澜，下官实在是佩服佩服。程大人这墙头草当的也是惊世骇俗，我也是佩服。大人，在朝为官不易，大人体谅。明白。大人，制造大选拔的事情呢，您就交给下官一力承办就行。可是这考题下官写不出来呀。考题就交给我吧，其他事儿你管。好。告辞。大唐啊，说白了还是一个关系社会，富贵靠父母，有难靠亲戚。我王子豪要不是靠着父亲的阴泽继承了这个家业，现在那也指不定干嘛呢。您的3位舅舅啊，当年涉案不是太深，所以只是被抄家流放，算是保全了性命啊。待到当今圣上登基，天下大赦，您的3位舅舅才又回到了长安。我叫薛怀义，你才是熊孩子。小脸是长挺嫩的啊。又走过了一个城，又爱上了另个人之后，给你唱过的情歌，唱给别人来感受。谁说得不到的就不能再深情的歌颂？情歌没错，错的是感动。一个被爱的人爱了别人，凭一句自由，跟着另个人把曾经的人忘掉之后，抓不到的幸福越用力就越换来落空，苦涩后懂事，怀里有自由。爱了几分，旧的很几分，岁月冲淡了认真，谁都能说天长地久，谁又能真的跨越千年厮守？当冬天落寞，春天悄然来临的时候，人生本来是这